不可能就写这么两分就完事儿，是吧？你这个是一个强化训练啊，强化训练我们再多强化点别的内容啊。那么比如说呢，我们这个字符串还有一些其他的功能，哎，你现在对于我来说啊，你比如说咱们再来一个啊，这上面东西就删了吧，要不然每次都要新输入一些东西啊，新输入东西太麻烦了。我再来一个 mystring，str2，str2。好，然后呢，这个 str2 呢，那拷贝构造一下 str1，也就是 str。好，这时候它是不是调用拷贝构造了？哎，这样拷贝构造之后 ，str2，比如再来一个 str3，哎，然后呢，等于什么呢？哎，等于一个，先来一个空，是吧？先来一个空。那 str3 呢，等于 str2。好，还记得这个等号吗？等号这个赋值的话，它只是会进行一些简单的值拷贝。那么这个时候，我们内部是不是有一些数据是扔到了堆区上了？那么这时候我应该干嘛呀？是不是要做新拷贝？那就是我要重载一个运算符，这个运算符是哪个？重载啊，等号运算符啊。那么当然呢，我们可以这么去重载它的话，肯定是要先写一个返回值啊。那返回值还记得是什么？如果记得就最好，是吧？我不记得的话，那咱就外是吧？外 operator 啊，等号，小括号啊。那小括号里边参数你总得知道是吧？你要等号的话，你肯定要不然就是。要不然这种等号，要不然就是这种 str3 等于 str2， 要不然你可能写成什么 str3 等于aa 是吧？那咱们提供一个这个串星的，再来一个这个 mystring 类型的，咱们提供两个啊，因为我们这个重载也是可以发生，不是等号叫符号重载也可以发生重载，明白了？来，那么这时候我们再来一个，先来抗测串星吧，串星来行，好。这是第一个版本啊，再来一个，叫什么？console 来一个 mystring，然后呢，这个是啊，是不是这样写啊？哎，这两个版本啊，那么这两个版本在写等号的运算符重载的时候，我们先来看一下怎么去写它，先给它先给它声明空实线拿出来，空实线啊，先给它做空实线，这空实线它跑前面去了。写到后边，好，咱们先来抗字串星的。那抗字串星应该怎么写它？其实这个等号运算符从来我们写过了，是吧？你首先你写之前啊，你等于说你这个现在要 st 不是这儿啊，不是这儿，咱们这儿，在这儿，你现在要 str3 等于 str2， 你要先判断 str3 里边是不是原有已经有没有内容，对吧？比如我这里边已经有一串 a 了，你是不是要先把这一串 a 先干掉？干掉以后，让它重新赋新的值。那现在我们再回过头来看一下这样写法，是吧？如果我的 this 的 pstring 不等于空，我应该先让它 delete 掉我的 this 的 pstring， 好，然后呢让它再视为空。好，那这个已经保证它为空了以后，我下边是不是可以让它重新开辟数据了？开辟空间 this 的 pstring 就等于 new 一个叉。中括号 str len string len， 把它的 str 搁进去，再加一，是吧？哎，然后再来 string copy， 啊，这次的 pstring 就给来个逗号，然后条。好，那么这个东西你写完之后，这玩意儿真的就是看不外就行了吗？那你这个等号的话，咱们如果想写成什么样呢？写成 str， 那再来一个，比如说 str 一又等于它。你这玩意儿返回的是 void 了，是不是就不行啊？那是不是应该干嘛呀？是不是要返回它本身呀？对吧？好，那么咱们来一个返回值，应该是叫 mystring end。好，那也就是我们要 return 谁呀？星 this。好，知道这个为什么要 return 星 this 是吧？哎，那么下边就是说这个东西你现在它改了，你等于你的声明里边是不是也要都改掉呗？mystring end， 好，那下边这个我就顺便给改了啊，肯定也是它啊，回到这边来接着实现它，实现它非常简单，我告诉你怎么实现啊，拷贝，粘贴，粘贴之后你找这是错是吧？什么错啊？这儿有错是吧？这儿怎么改？
点踢寸，这个呢？点踢寸，哎，这就写完了是吧？哎，这个改法非常简单啊，就是你做个版本的时候，其实就是这个 STR 里边它叫是 pstring 啊，就是它内部维护的一个字符串。好，那么下边我们就可以看到这边啊，你可以 STR 三六等于这个啊，然后 STR 三六可以等于它了，我们最后来 self 一下 ，STR 三等于什么？听到吗？那现在肯定是又被赋成 AA 了，是吧？那我们看一下是不是 AA 啊？哇，这打印的有点多啊 ，STRAA 没有问题对吧？但是它打这么多吸构，肯定是掉了很多的这种构造对吧？那还用我一个月分析吗？不用了，肯定这个什么啊，有三个吸构，那就是 STR2、STR3 还有一个 STR 吧上面，对吧？有三个吸构是因为 STR、STR2、STR3 啊。好，那么这个就关掉了。那我把那个吸构打印的那些东西就关掉了，咱们吸构肯定是没有问题的。好，然后再来一个有参构造，这个不要看了。你现在已经测过这些东西了，测完之后，咱们等号运算符这个设置就算是做完了。那么做完之后呢，我可能还会喜欢什么做什么操作呢？再来一个，比如 STR 啊，我来个 self。这个 STR 三啊，第一个位置为什么等于啊？那我可能会写一个 STR 三第一个位置呢，这么写是吧？啊，对吧？我可能选第一位置是什么东西？咱们做串是不是可以干这事儿啊？对吧？啊，那咱来一个这个，那我把这个写，那它怎么写啊？啊，咱方块上重载是吧？方块重载的话，咱来一个这个叫啊，重载咱们的中括号啊。行。好，那么它首先返回的是什么内容？你肯定要返回一个叉。如果要让它做左值的话，还是万用引用啊。啊，然后是咱们的 operator， 要重来中括号，然后呢小括号，哎，小括号里边你是要一个索引值是吧 ？int 一个 index 来个索引值，好，再来一个，啊，这索引值这里边我应该怎么去写它？不是不是 return this 的 p 尺寸的 d index 的位置，是不是可以了？哎，那么下边我们再回到这边啊，这边第一个位置现在输出我们是一串 A 是吧？然后呢，我再来一个先来一个这样，先来个先来一个 STR3 的第零位置，我先修改一下是吧？修改一下，等于一个等于一个什么一个字符是吧？来个 W 是吧？这样是不是它是不是可以做左值啊？左值，然后让别人 W 了，那现在第一个位置是不是应该是 W 啊，对吧？哎，能不能运行一下啊？好，那本来此处是一串 A， 但是呢，现在第一个位置为 W， 就是因为我这儿这一步是不是给它修改掉了？啊，这是咱们中括号运算符重载的一个训练啊。好，那么咱们再想想还有什么可以训练的啊？比如说我再来一个啊，来一个什么呢？啊 ，STR， 咱来一个 STR my 寸 STR 四。这个 STR4 呢，一开始呢，我来个也是空吧，空啊，一开始是空 ，STR4 等于 STR2 加上 STR3， 哎，这个玩意儿是叫字符串拼接是吧？哎，字符串的拼接，好，拼接的话，这个加号它也不认识你，对吧？它肯定不认识你这个加号。那么这时候啊，你要看一下 STR2， 我们先看一下 STR2 是拷贝做到了 ABC。对吧 ？STR 是 ABC， 那 STR 3呢是应该是 W 加一串 A 啊，那么这时候拼接出来应该是 ABC 啊 W 然后一串 A 是吧？这么一个东西，但很显然它不会，因为你是自定义数据就行，它不知道该怎么做，那你应该重载咱们的刚才是加号是吧？加号算符，那重载加号运算符这一块我们首先呢先也提供两个版本。啊，那它的返回值，我们看到返回值的话，是不是要一个新的数据啊，对吧？新的数据，那么导致那我们这个返回值不应该是引用了吧，对吧？应该是一个值是吧？哎，啊 ，operator， 咱重来是加号啊。那我也提供两个版本吧，一种你可以直接提供叉星的，哎，给我一个叉星，我就可以加起来。那另一种呢，就是 MySQL 类型的 operator 加号，啊，来个 console MySQL 的，嗯。
然后下边把它空实线先写出来，我往后加，往后挪列，大家要看太乱了，接着往后加，咱把新内容都往后加啊，这个加上去了，加上之后下边就其实这边要做一个自己做一个字符串拼接操作了，字符串拼接其实咱们学过吧，啊，首先我们先看一下啊，你要拼接两个字符串，你自身有一个字符串，然后别的字符有一个字符串，然后你拼接起来之后返回回去，那么我们先可以计算一下这个字符串，一会儿我开辟的长度 new size， 我要知道啊，先计算一会儿这个返回的字符串开辟的大小，对吧？我先看看这个新开辟大小应该有多大，那这个大小应该是我当前 this 的 size 加上我的子春 len 是吧，子春 len str 的它的大小再加上一，但我要开辟按这么大小开辟它是吧，开辟完之后我这个先来一个临时的一个 tempo 值，临时这个叉星，那么临时叉星我干嘛呢，就给它 new 一个叉，哎，按照这个大小呢去开辟它，是不是这就开辟出来这个字符串了，那么这个字符串默认我假设我咱们再来复习一个叫 MMMMSet， 这里边怎么写啊 tempo 啊 TMP 咱们都给它赋为零，默认现在字符变成零，然后呢它大 new size 是吧， new size 大小，好，下面就是说我现在这个新的字符串啊，我有大有开辟出来了，而且现在都是零，但是我应该让它拼接字符串是吧，拼接字符串，拼接字符串怎么写？子春 cat 是不是这个是拼接字符串？那一开始的时候，我先把我自己的我先把我的目标写进去 tempo 是吧？然后你要把源，这不是写着 source 吗？源啊，源的话我先拼接我 this 的 p 子春是吧？先把我这一串搁进去，那么然后再来子春。cat 再把 tempo 扔进去，再拼接我的 str， 是不是就可以了？啊，拼接完之后，我应该返回的东西你要记住啊。我现在返回是 max string， 我有 max string 吗？没有。没有 max string 是吧？来 max string， 然后来一个这个 new str 吧 ，new string 啊 ，new string。那这个 new string 的话呢，我应该其实我自己内部是不是可以写这样？它是不是调用我自己的这个输入法？我是不是自己有一个？叫通过串星来构造我自己是吧，哎，那构造完自己之后这个字符串还有用吗？ tempo 没有用，那么我们人家临时的东西我是不是也要管它一下啊，哎， delete 然后干嘛呀，中括号 tempo 是不是就给它释放掉了，释放掉之后最后一步是 return 我的 new str， 这一套就做完了，做完之后我们还有一个版本，还有一个版本怎么办呢，拷贝粘贴，这个粘贴非常简单了，改完之后就是点 p 子寸，所有的东西其实就把这个爆红线的地方就这样点 p 子寸就行了啊，就完事了，这个重载版本就做完了，做完之后我们再来回过头来看一下它，现在 str4 呢已经等 str2 加 str3 了，我们直接可以看一下 cell 上啊 str4 为什么东西是吧，为 str4按到了，好，按到了之后，下边我们运行一下啊，看一下结果 ，str4 是不是啊 ，abcw 一串 a 是不是它吧，对吧？因为 str2 是刚才我们看了是 abc， 然后呢又加了一个 w， 这个 w 是后来我改的是吧 ？str3 的位置 w， 然后本来是四个 a， 现在我变成了 w 三个 a， 那现在字符串拼接是不是我做完了要？好，那么最后啊，我们再来一个，让大家去练啊，再来一个什么呢？啊，再来一个，如果咱们 str3 等于 str4， 哎，我就让它输出啊 ，str3 呢啊与 str4 相等，是吧？哎，要是就不相等。好，这是不是刚才咱们做过了？这个等号运算，这关系运算符的这种重载啊，好，这是相等的情况下，这是不相等的情况下。啊，那这个不，这个那个符号就不使重载了。知道吧，这个符号我就不管你了啊，我们就咱来一个就行了啊，来一个呢，这个双等号重载的话，首先我们要写上这个需求啊，把这来个重载咱们的等等号运算符，好，重载等等号运算符的话，它的返回值是一个 bar 是吧， open return 等等号小括号，你要重载的话肯定是要跟一个对比，对比的话我们也提供两个版本吧，
啊 ，count 来个叉线的选啊，想一想，你也可你也有可能写什么？如果 x 加三等于什么 a a 是吧？可以这么写是吧？哎，咱们来两个版本啊，两个版本，然后咱们说这个是 str 的版本啊，叉线的版本，再来一个 count 啊 my s 尺寸版本 and str 啊，好，两个版本呢分别做一个实现，第一个是。这个空实现，第二个空实现，好，这个扔到下边。好，第一是 count 叉线版本，那么这 count 叉线版本，我们其实就是判断是吧 ？if 咱们的 this 的 p 尺寸等于 str 是吧？这个相等就行了吧，对吧？但是一般来说啊，咱们还是再来一个新的啊，再来一个不是新的，是咱们复习一个。这个还记得吗？此圈 compare 它是不是就是比较字符串的？这个比较字符串是不是要扔进去两个参数啊？第一个参数是咱们的第一个值，然后逗号 const 叉星 str2 是吧？把它搁进去，这个怎么就判断它相等啊？等于零是吧？哎，这两个字符串相等啊，并且啊，我们再来一个条件，这一次的还有一个 mset 是吧？等于哎 str translen str。这就是说咱们对比的时候啊，除了它的这个相等啊，然后呢让它的这个 mset 也相等情况下，我再返回 return true， 其他情况呢我都会给 return false， 这样是不是就可以了？哎，可以完之后我们再把它承载版本搞定啊，搞定完之后这里边其实就是把它给它 p 尺寸，这边呢也是加 p 尺寸。好，最后呢我们再看一下回过头来该测试这一块啊，现在已经有跑通了。跑通之后呢，我们运行一下 STR3 和 STR4 相等是吧？哎，肯定是 STR3 与 STR4 不相等的啊，因为我们这个 STR4 是它作为一个拼接出来的结果啊。好，那么其他的我就不做了，然后这个大家还有兴趣可以自己再接着往里写一些其他的功能，如果你能想得到啊。好，那么最后呢，我们把这个第一部分进行一个总的这个强化训练进行一个总结啊。那么后来呢，我们又重载了很多图片，比如说重载了等号运算符是吧？运算符，还重载了还有什么呢？加号运算符，好，又重载了中括号啊，中括号运算符，还重载了还查重载啥了？等等号是吧？运算符啊，好，还有吗？我看一下啊。没了，看一下，这个中括号、加号、等号，差不多没了是吧？那就可以了。好，那当然大家自己也把这几个运算符也都复印。其实这一个强化训练案例，基本上把之前学过很多的运算符都重载了，包括咱们还有 C out、C in 也是都是重载的是吧？好，我把它保存一下啊。